小朋友跟学生为主。那我们的社区活络计划呢，会有就像是那个齿轮是一样的，我们从校长宿舍开始做推转，然后到一日的店长跟所谓的消费者，就是我们所谓的社区的居民，还有学校老师跟学校的小朋友。那我们第一个的话，我们先探讨到1楼的 DIY 教室呢，我们有几项的规划。第一个规划是亲子彩绘的部分，然后也会有黏土创作到创意染布跟烹饪教室。那烹饪教室的话，也可以延伸到3楼的，就是半开放空间的部分。那这个的话呢，都是希望说小朋友跟家长在平常在学校课业压力的之下，然后在假日呢，或者是晚上的时间，有一些平常的就是有一些这个亲子交流的时间这样子。那2楼的部分呢，我们会设计成桌游世界。这边有玩过桌游的，请举手好吗？啊，怎么这么少？好，那所以刚好我们借由这样的机会，所以能用桌游的方式，像有许多我们可以分成许多种游戏，像是情境游戏、策略游戏、跟派对游戏、跟角色扮演的部分。我们会在2楼的部分呢设计不同的角落。那有一些游戏像是三国杀、卡卡颂，或是妙笔神猜，这个都是能让社区的居民跟老师、小朋友能一起做一些连结跟配合的，能让这个关系做到更紧密。那我们现在讲到一日店长，大家有去过金华城的 Baby Boss 吗？这个呢，就是让小朋友在职业上呢有预先做一些体验的部分。那我们现在要做的呢，做一日店长就是希望培养小朋友能当一个管理者。那第一个的话，部分会先讲到学童的参与，让小朋友接受培训的部分，让小朋友知道他假如今天担任一个管理者，他需要做一些什么样的事情。再来呢，服务顾客。今天他假如身为一个管理者，今天来，不管是来这边做参观，或者来这边做消费，或者来这边做玩耍、做楼下的 DIY 设计的小朋友呢，都是他们的顾客。再来第3个部分是问题的解决，解决消费者的需求。因为像我们在学校或者在外面，不管在什么样的环境，都会面临到问题。所以呢，解决问题，其实我们一直都是老师或是家长们来帮助小朋友做问题解决的重点。第4项呢，就是提升能力和信心。现在小朋友其实信心能力比较不足，像我们现在学校就是经过这次27个提案里面，其实有这个做出这样的活动提案，其实能帮助小朋友做到创造思考，然后也能帮助小朋友在全校的面前，然后做发表的动作，所以它是能做到提升能力跟信心的提升，所以它是跟人际互动跟服务态度是有一定的关联的。那经费的话呢，我们有把这个经费做了一个圆饼图的分解。那40%的部分会在硬体的部分，然后30%的部分是做维护，20%的部分是做软体，然后其他杂志是做10%的预算评估这样。那1楼的话，就是刚刚做 DIY 的部分，它做功能性，它做创意的发挥，所以它的目标是在希望能做到创意，让小朋友能做到创意的提升。然后呢，定期开设不同主题的 DIY 课程，那让小朋友能担任一日店长，然后能做到指导消费者的工作这样子。那学童的话能在1日结束之后能领到1日薪资，那这个薪资部分呢，我们之后会在意，因为我们既然有付出，也会让小朋友有相对的实质的收入，不是只有在经验上面的。那这个使用者付费就是我们最后面提到永续经营的部分。那2楼的话，桌游世界之后呢，希望小朋友不是只有在一个人单打独斗，希望他们能做到团队合作跟逻辑思考、推理的部分。所以我们不定期会收集各种不同的桌游跟种类，然后也是希望小朋友能做到一日店长跟使用者付费这个部分。好，最后我们预期的效益呢，既然这边是做学校跟社区之间的互动，所以社区的互动跟学校之间的连接是非常重要的。情感的交流跟就是社区里面之间跟学校方，然后老师、学生、家长这边做情感交流。最后提到了永续经营，因为毕竟经费预算是有限的。对，那我们希望能在这一方面能做到永续经营的部分，希望小朋友能做到最后的就是小小新鲜。所以我们是以学生为出发点，搭配社区跟老师这边还有家长方跟城乡局这边做一个配合之后，希望能达到这样一个比较完善的提案。那你给孩子空间展现，孩子就会给你无限可能。这个也是我们一直期许孩子跟勉励孩子，希望他们可以做到更多更好的。这就是我们的提案，我很期待，嘉豪老师也很期待。各位呢，希望大家支持我们的提案。谢谢。